Hello， 大家好，浪子走中国，用脚步丈量中国。我现在在一线城市广州，现在我来到了广州白云火车站。今天是大年的初七呀，也害死了返程的高峰。这个视频我将为大家分享白云火车站的现状。广州白云火车站也被称为是亚洲最大的火车站了。这个火车站建于2018年12月28日，于2023年6月19日完成封顶工程，于2023年12月26日投入运营使用。广州白云站总体枢纽面积是129万平方米，站房面积45.3万平方米，站场规模为11台24线。广州白云火车站分为东广场和西广场，现在我所处的位置是东广场。白云火车站是中国铁路广州局集团有限公司管辖的铁路车站，途经的线路有京广铁路、京广高速铁路、广赞高速铁路、广清城际铁路等线路。我们可以看到广州白云火车站东广场的人流量并不大，这有一点意外，因为现在是返程的高峰期。广州白云火车站外观设计美观大气啊，由24个花瓣组成。广州白云火车站以云山珠水、盛世花海为设计理念，融入了独具特色的岭南文化元素。下面是一个下沉式的广场。白云火车站一共有4层啊，很多游客纷纷摄影留念。白云火车站的人流量、客流量并不大呀，跟广州南站比差远，这实在挺意外的。现在我们到里面去看一下里面的一个情况。广州白云火车站采用的是上进下出的模式，出站口在下面，进站口在上面。我们先到进站口去看一看吧。乘车的旅客并不多哎。真的不敢相信广州白云火车站的现状是这样的，很难想象一个这么大的火车站客流量这么少，太出乎意料了。都说今年的返程潮提前了，但我们看到广州白云火车站这个人流量是返程潮提前的吗？白云火车站的里面这个设计非常的大气，这边是 B 区，这边是 A 区，人流量真心不大呀。我们到2楼去看一看吧。我们站在电梯上看一下大厅啊，人流量很少，
这边是售票处，基本上没人买票，因为现在都是网上购票的。这个自助售票机也可以购票。前面是进站口啊，广州白云火车站有很多个进站口啊，进站口的人流量也不大，很难想象这就是广州白云火车站的一个客流现状，难以置信。我们到西广场去看一看。广州白云火车站离市区还是比较远的，这也许是广州白云火车站客流量少的原因之一吧。因为我坐火车来广州白云火车站，很多旅客在广州东站就下了，有一些在广州站也下了，到广州白云站基本上就没有多少人了。刚好有一列火车到站，可以看到一些旅客，但跟广州南站比，这个客流量就很少了。这边是西广场，西广场连接地铁还有公交车，我们看一下火车到站的信息啊，都是从武汉发过来的。这一下人流量还比较大。广州白云火车站的建设和发展，对于推动粤港澳大湾区的交通一体化是有着重要的意义。西广场的人流量明显更大一点，因为坐地铁坐公交都是在西广场。前面就是西广场，一共有四层啊。目前广州白云火车站还没看到商铺啊。餐饮应该是在火车站里面，我就不带大家看了。前面就是广州白云火车站对接的地铁石潭站，周边都是高楼大厦。广州地铁的人流量是非常大的。换乘地铁八号线，旅客基本上都是换乘地铁的。我们从这个视角看一下广州白云火车站，这个客流量确实让人意外。这边还有喷泉，广州白云火车站外形非常的美观大气。这边还有一个花瓣造型，晚上亮灯的时候非常的绚丽。
行吧，这里就是广州白云火车站的现状，这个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